那我们大家都参加就是一样的特会嘛，就是对，然后神都，可是我们参加一样的特会，然后牧师讲一样的话，但是我们每个人领受到的都不一样。他对我们每一个人说我们需要的话，所以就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说，神他是知道我们需要什么的神，他也是听祷告的神，所以就是大家都爱神啊，对。然后呢，对啊，一开始就去天文化这里有个小见证，就是当初要参加的时候，其实我本来没有意要参加，只不过就愚人他们就在那边塞拢，然后就说什么你就一起来，大家都要来，对，然后我说可是报名费要1600，然后那时候我听到的时候，我思考，我的存折里面能用钱剩下1400块，我要怎么参加？结果后来蛮感动的，就是婉婷姐突然就跑来跟我说，那个因为教会有补助，所以你只要拿1400块就好。这么神，就跟我的存折里面钱一模一样，然后我就去了。对，然后好啦，那这几天就是有一个，就是其中有个牧师他讲了，就是杨牧师杨林养牧师吧，对，然后他讲了他说了一个，就是大家可能你有想过或没有想过的问题，就是我们基督教跟其他的宗教，不管是佛教、道教也好，或是人家伊斯兰教什么摩门教一大堆也好，我们基督教到底跟其他的宗教有什么不同？他们一样有一位他们的神，然后有一本书去诠释他们的神，然后去宣扬他们的教义的书。那我们的基督徒到底跟他们有什么不一样？然后这一点就是对，以前曾经想过，但是也没有去找过他的答案。对，就是牧师他说，其他的宗教他教导人的是，你应该要去做什么，你做了什么，你才能得到什么。但是只有我们基督徒，我们的基督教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是神先爱我们，是因为他的爱才让我们才愿意去做这些，去关心别人，去为别人做这些事情。我们是因为先得到上帝的爱，让我们有充分的爱，然后有更多的爱，才可以去分享给其他人。这就是我们基督徒跟其他宗教不一样的地方。对，然后还有就是那个周牧师他有讲一个父子同工，相信大家刚刚有听到，就是那个拼图的故事。对，我觉得这样的故事，它其实告诉了我一件事情是，其实我们应该要多多的去亲近神，我们要去修复我们跟爸爸之间的关系。我们跟上帝的关系，我们跟自己在这个世界上我们亲生父亲的关系，其实深深的影响到我们跟天上我们这位永恒的天父的关系。那就是我们在这一方面，其实我们要多多去祷告，因为在台湾的家庭，其实很多人其实都有在家庭里面有受过伤害。那为什么会有一致祷告？为什么会我们为什么需要一致祷告？因为不管是小的、大的，其实我们心里常常就是会有感觉到一些不舒服，但是那些不舒服就会在我们心里面画上一横小小的伤口，然后久了之后累积起来，其实对我们的人生就会有许多蛮大的影响。所以我很感谢天父，他把我带到这里，他告诉我，我有能力能去爱人，我有能力去关心别人。我认识上帝到现在1年多，我是3个月前才受洗。对，那我现在在我们金门教会那边是担任的是牧养及行政的同工。为什么能够牧养？其实当初在接的时候我并不晓得，我觉得我没有能力去爱别人，我没有能力。我觉得去关心别人、爱别人不是我能做到的事情，因为我觉得我不被爱。但是上帝，他派下他独生爱子，耶稣，他为我们受鞭刑，他为我们流宝血，为什么？因为上帝对我们的爱是永无止境的。对，所以我接受了这个挑战。我在1个学期下来的
我发现其实真正给予爱的，一样不是我们，而是上帝跟我们一起同工，他借由我们的身体，借由我们的手、我们的口，把他的爱传给其他的人，然后把这个福音种在其他人的心里面，让他们能够有机会有一天能够认识耶稣。对，好，然后另外呢，还有最后一个小小的，就是那个祷告，我最后一天呢，就是有参加祷告一致同工，因为最后他们都离开了，然后后来我就想说，我金门教会的人也有来参加天国文化，我就去跟他们参加祷告一致同工。然后我觉得其中有一件事情是非常奇妙的，就是我其实常祷告很词穷，因为说真的，就是大学生大家忙嘛，所以圣经都看不多，对，然后就是你要帮人家祷告，就觉得你应该圣经看多一点，好像你比较有恩高，比较怎么样？可是，不是其实当我在为别人祷告的时候，当你的心真的是你愿意为他好，你的心是单单对着上帝的时候，上帝会告诉你要说什么。然后我觉得很奇妙的是，我帮那些人祷告，我不认识这些人，但是我为他们祷告的时候，我边祷告，我眼泪就流下来了。因为有一句，就是在我边祷告的时候，就有声音，就是让我能够体会到说，为什么上帝这样爱我们，为什么耶稣要为我们死？因为今天来这边寻求医治祷告的人，他们也像小孩一样，他们来到上帝的面前。那你怎么能够舍得？你怎么能够舍得他们为了这些疾病而痛苦？当你看到他们因为痛苦的时候，然后脸上的那种沮丧，还有今天他们愿意来到这里来寻求神的时候，你看到他们是身有残疾的，我越看他们，我越帮他们祷告，我越心疼。我好好的，我站在这里，我唯一能做的，我就是为他们祷告，希望上帝真的能在他们身上展现大能医治他们。对，所以这是我这几天的领受。然后还有一个 PS， 就是为什么我们要读经呢？因为读经祷告是我们跟上帝沟通的管道。假设我们今天不读经不祷告，那我们怎么样跟上帝沟通呢？这是我们亲近就像我们平常跟爸爸讲话一样，祷告是在跟爸爸讲话。我们如何去亲近我们爸爸？我们就是跟他沟通嘛。所以当我们要愿意亲近神的时候，当你愿意亲近神，你想要更认识他的时候，那你就要多读圣经，你要多祷告，多去跟他讲话，你就跟他越来越熟，那你就会知道他要你做什么啦，就不用一直问说上帝你要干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我的分享，谢谢。